突发情况带大家去个地方，早餐都没来得及吃就出发了。快到目的地了。没错，就是带大家试试这台车。这台车的底盘非常的响，每过一个减速带都会有反馈。我们的师傅试车都试了2个多小时了，就是为了把这台车隐藏的问题都试出来。这样的话，保障到每位车主后续用车，减少没必要的麻烦。对了，这个车还要做一个外观翻新，远看还行，近看就不得了了，到处都是刮蹭的痕迹。回来检查，发现底盘很多配件都是换过的，几乎换的都是副厂件或者是换胶套。我们听车主说，他的车刚换底盘件没到3个月就这样了。我们接下来把它拆出来给你们看就知道了。我们提前跟车主谈好了，需要换的配件地上这堆都是。好了，我们开始施工吧。我们把下摆球头拆下来看看，近距离看，外表都是油污一样的东西。它这个好像是换了一个胶套，并没有换新件，所以车主说不能贪小便宜，好的东西不便宜，便宜没好东西，所以这次下血本一定要把它搞好。说到这里，其实部分车主都想着用便宜的价格带来更好的品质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说，为什么要选用原厂配件？是因为它已经证实过、经历过10几年的岁月，它能够承受的时间。所以大家在选择配件的时候慎重考虑。后桥卸下来的尾牙胶里面还涂满了黄油，正常是不用涂黄油的，把它擦干净。后桥太脏了，拿去清洗一下。下摆也同样是换了胶套，那我们就给它换一对原厂的吧。接下来到外观喷漆了，我们先把外观件拆下来，这样的话方便师傅施工。
然后再到产底期，全车都要产到铁，这样才能保障质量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我说的对吗？我带着比生命中的幸运，从河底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因素之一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切的消息，可我再喷上底漆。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养过一个树木，你总喜欢跟在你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贡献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一场战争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直到守不到你的心。我们总这样重复发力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的地方，说着来生再见，再次是你的相接下来就是喷全车色漆了。一样的笑，他和我讲了很多关于成长的故事，在星空里一段思念成为一直不分散的给兄弟们看看成品吧。如真如假，如可分身飾顯自己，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，唯有的知己。如知如醉。